同过去几年相比，今年的中美关系确实出现了一些变化，尤其是面对中方坚定维权反霸，美方意识到，想以极限施压的方式迫使中国做出退让，不但不可能，最终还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所以我们看到，美国领导人和一些高官相继表示，美国不寻求新冷战，不寻求改变中国的体制，不寻求强化同盟关系反对中国，也不支持台独，同时无意同中国发生冲突对抗。但同时呢，我们又看到，在涉及中国主权、安全、发展利益的一系列问题上，美方仍在不断挑起新的事端，继续对两国关系造成伤害和破坏。这是典型的言行不一，让人们对美国的信用产生严重质疑。美国常常称自己是一个信用社会。中国古人讲“人无信不立”，国与国之间更是如此。美方如果想在世界上维持起码的信誉，就应当拿出实实在在的行动，履行好做出的承诺，说到做到，真正取信于中国人民，取信于国际社会。至于中国的对美政策，我们的态度始终是明确和一贯的。习近平主席郑重提出相互尊重、和平共处、合作共赢3点原则。这3点原则汇聚了中美半个多世纪相互交往的经验教训，是中美关系恢复健康稳定发展的必由之路。而能否实现这一前景，我认为美方需要彻底想明白3件事。第一，中国的发展振兴是一个主权国家应有的正当权益，更是谁也改变不了、阻挡不了的必然趋势。与其逆流而动，不如顺势而为。只要美国真正放下打压、遏制中国的执念，中美关系就能重回正轨，稳定发展。第二，中国不管发展到什么程度，都不会走西方国家称霸世界的老路。我们也没有兴趣去改变谁、取代谁、威胁谁。只要美国真正把中国当作伙伴，而不是对手和敌人，中美就可以相互成就，共同繁荣。第三，中国的社会制度和发展道路是14亿中国人民的坚定选择和集体意志。我们尊重美国的制度和道路，但绝不允许自己选择的制度和道路被诋毁、被破坏。只要美方真正解开意识形态对立的心结，中美2种制度、2种道路就可以在这个星球上并行不悖，和平共存。